家有喜剧之谁没台词，一个没有正确答案的故事，跟着来宾行驶上未知的路途，在一个简单的规则里演出最不规则的想象。今晚邀请的来宾是熊熊。他感觉蛮厉害的。我最怕的就是那种就是无厘头跟呆呆的那种反应。我现在其实蛮紧张的。紧张了。对，因为很久没来了，然后这次又玩了这个新的舞台词。我除了准备好自己的台词，我要去接舞台词来宾的反应。我蛮期待的。那是一个很容易笑场的人，所以当他进入真正的考验，他会很慌张。好看会在他的慌张，跟他不知道该怎么样应对笑场，可能会蹲在那里，可能会接下来怎么办？然后就经纪人问我说，你要去封神吗？我说好啊，好久没去，好开心哦。我说每次去都很简单，他说 OK， 然后就接，然后说今天有一个新的是吴娇龙，我说是什么？然后我看完佩姬姐，我真的慌了，我说什么？噔这样子，因为我怕我没办法接球，然后我不知道要干嘛之后，我会很慌张，我就会很想笑。对，因为我是很容易笑场。来准备。你没事吧？小师妹，你干嘛？吓死谁啊？师兄，吓到我了。你怎么了？师兄你终于来看我了。你怎么了？等你好久。你跟师傅讲的怎么样？师傅原谅我了吗？啊，师傅，对，师傅他在睡觉。哈，你还没有跟他讲哦。你刚刚怎么了？你肚子不舒服吗？我现在整个人都很虚弱啊，我又没有做错什么事情，师傅干嘛处罚我，把我关在这里关那么久啊？他在睡觉哦。那我等一下再去帮你求情一下。好啦，算了啦，反正这也不是第一次了。可能你长得太讨人厌。你怎么讲这种话？对不起，师妹。这全部里面，我跟你感情最好，我们从小到大依偎在一起，一起来入师门。我比较笨，你比较聪明，我常常被师傅骂，你也知道，都只有你来保我而已。好了，没办法，你不要难过，我等一下去叫醒师傅。好了，我去叫他。你先把我扶到旁边好不好？我整个好虚弱。好，小心小心。小师妹，我肚子好饿哦，刚刚肚子一直叫。哦，你是肚子饿，我以为你是肚子痛哎。哦，我想要吃包子，你可不可以帮我拿？吃了应该肚子就不痛了吧？好，谢谢小师妹。不会。这里还有一个。没关系，你吃就好了。太感动了。你吃多一。你真的也有照顾我，只是啊，话说回来，你等一下一定要赶快离开这里哦。你如果被其他人看到你给我吃东西，事情就大条哦。为什么他们会打我吗？我不能吃东西啊，可是我受不了了啊！你要干嘛？你要干嘛？那还是我。香蕉怎么样？有没有听师傅的话？有人来了！小师妹来啊！小师妹来啊！来啊！小师妹，我还要吃，干嘛？当我瞎啦？你们在干嘛？师兄，小师妹，你是不是偷偷给他吃东西？他自己拿的。所以是香蕉你自己拿的？我怎么敢拿？师傅有交代过你不准吃东西，所以到底是你自己拿的，还是小师妹拿给你吃的？我没有拿，我叫他不要吃。小师妹，我之前怎么样帮你的？好，来，小师妹你过来，过来。打我吗？没有，我要过去吗？不用，你在那边站好。我问你，我希望你老实告诉我，因为如果你现在诚实，一切都还有得救。师傅最讨厌人家说谎，所以你有没有拿东西给香蕉吃？那师傅会怎样？会打人吗？师傅会很不开心，因为师傅真的交代过，他说千万不要让香蕉吃东西。好，我跟师兄说，是
香蕉师兄刚刚跟我，他就是躺在地上，然后他说哦肚子很痛这样子，然后我就把他扶起来，扶到那个椅子上面去坐，然后他就跟我讲说，小师妹你帮我看一下那个竹笼里面，他说里面有东西叫我拿给他，然后我就拿给他之后，他就自己打开盖子就吃了。OK， 所以你也是被害者就对了。好，但是你要答应我，以后就是不要随便擅自主张，好，好不好？对不起，来打勾勾。好，打勾勾。你把他杀了！小师妹，过来！我没有。过来！好可怕！你干什么？你知道你刚刚在干嘛吗？这个好像很痛哎，他。我也吓一跳啊！你知道你刚刚在干什么吗？你在干什么？我讲，我怕被处罚，真的是你叫我喂你吃的。你为自己好没有关系，我们都自己人。你跟这个臭光头讲那么多话，浪费时间干什么啊？他有头发，看到头发有啊，在那里。那个汗毛啊，那个不算了。我跟你讲，这个臭光头害你害得好深，你知道吗？背叛过你哎。他专长就是在告密啊。你之前偷看大师兄洗澡的时候，谁跟师傅讲的？二师兄去讲的啊。我帮你哎，你忘了啊？那不能看吗？可以看吗？我也不知道。女生看男生又没关系，是不会怎么样吧？可是这样他还赚到哎。谁赚到？大师兄赚到啊！我看他。嗯。对啊。有这种话？当然啦。我长这样子，我愿意看大师兄，是他的光荣。那你这样看我，我也是光荣吗？不会啊，因为我不会看你啊，我不想看你洗澡。不是，我怕我会长针眼。那个时候我现场看你脸好红哦，你到底看到什么？你跟我说。没有，就是那个洗澡的那个水蒸气太热了。啊，热到脸红。对啊，而且因为我急着要上厕所，大师兄洗那么久，我是打开门看他说在干嘛，也洗太久了吧？哦，这样子。所以然后我憋尿憋到脸红啊。哦，对啊，因为我皮肤比较薄，我很容易脸红。了解，那你看超过10分钟以上，而且你还跟我分享说他那里很大，他那里很大，你形容一下，什么意思？我看超过10分钟就代表他洗了多久，让我冷了那么久。那他那里很大，可能就是说我刚好不小心瞥到，那我就顺便称赞他一下，这样。不小心瞥到，就是瞥到他的裸体这样子，就。所以那里很大是很大吗？肌肉啦！你说他二头肌啊，看他背肌都很大，那时候你也脸红了。我现在想到又害羞了。没有，就是全身都很大，都肌肉。我不敢听了啦。反正都看到就对了。我跟你讲，因为洗澡一定是裸体啊，全部都成长。我是说，哦，他大师兄哇，肌肉什么的都好大哦，这样。算了，都先忘掉。我跟你讲，现在事情很危急啦，地上敲碎片一堆，二师兄躺在那。你把他杀死了，他是不是死了？没有，你赶快逃，这件事我扛就好。等一下被其他人看到怎么办？快跑！怎么了？怎么了？外面怎么样？好像有什么？那个警察哦。警察？怎么办？阿虎，大师兄来了，在哪里啊？往这边走，往这边走。这怎么回事啊？小师妹，你为什么在这里啊？我们在玩1、2、3不投人。不是满地。那谁是鬼啊？好，那你告诉我，为什么他们2个躺在地上？因为我们在玩1、2、3不投人，我刚好定在这里3的时候，刚好在这。那你先给我解释一下那个包子是怎么回事？不是说好了不能给香蕉吃东西的吗？我跟你说，大师兄，刚刚我一进来的时候，香蕉师兄倒在地上，然后好像很痛，然后我以为他是盲肠炎还是什么，然后我就去扶他，然后他就叫我把他扶到椅子上，之后他就说：“小师妹，你帮我拿一下那边的那个竹笼。”
然后我就拿给他，因为我不知道里面是什么，我就拿给他，就一打开他就直接吃了。但他只吃一口，我马上把它阻止。他吃了一口，但是因为我来不及阻止，我没有要给他吃，我不知道那竹笼是什么东西。你分析的那么清楚，你观察的很仔细哦。因为就是1秒钟的事情，然后我就记得，因为我知道不可以喂香蕉师兄吃东西。然后他一吃，我马上说：“你怎么可以吃？”那你最近有观察到大师兄的肌肉练得很大吗？可以摸吗？可以。师兄妹一场。哇，好壮哦，好壮哦！大师兄好帅，帅哦。不管怎么样，全部都很大。先听我讲。待会师傅如果一进来看到这个状况，2个躺在这边还有肉包，他一定会怀疑我们给香蕉吃东西。对，师傅会把我们打死的。我告诉你们，待会不管怎么样，师傅不管怎么问，我们都不要承认，听到没有？好，不会说，我就说我吃的，我拿着。好，你吃的可以，千万不要说是香蕉吃的啊。那怎么办？要不要把他们2个移走？而且是满地的碎屑。师傅，师傅好。师傅好。我一进来就闻到一股不应该闻的味道，现场一片凌乱。你是有气胸还是鸡胸呢？我这边胀了。好，我已经感觉到了，有一股不祥之气。我仿佛知道，这里面有一个不应该吃东西的人，竟然吃了东西了。待会不管怎么样，师傅不管怎么问，我们都不要承认，听到没有？好，不会说。说，是给谁给香蕉吃的东西？本师门自古至今最重的就是纪律。谁？是你吗？没有，我刚刚进来。是你吗？师傅，我不知道。是你吗？师傅我没有。阿强，身为大师兄，你要有很多职责，还不说吗？到底是谁给香蕉吃东西？师傅，你醒了，你师傅，对不起，小师妹不是故意拿肉包给我吃的。我没有。对不起，小师妹，我瞒不下去了。站出来！小师妹站出去，小师兄站出去没关系。这个印子已经越来越清楚了，拿出来！拿出来啊！师傅，我跟你说，这个不是香蕉师兄偷吃，这是我怕你肚子饿，我先帮你放在这边保温。拿出来，下巴还温温的。下巴擦一下。师傅，我帮你装好。这个单元不是没有脱节吗？莫名其妙。即便今天熊熊你是最小的师妹，当年走进这个师门的时候，是怎么教的？本师门最注重就是2个字，叫诚实。我很诚实，我真的是帮你保温的。你帮我保温，但是被咬了一口。我咬的，我帮你试试看有没有毒。你咬的是帮我看有没有毒。对。你咬哪里我就咬哪里。是谁？你干嘛拿给我？翻出师兄打的。刚才有谁咬的？香蕉。太感动了，你吃多一点。你真的有照顾我。
师傅，我没有。这一切的一切，就是造成这个师门毁灭的前兆。站起来，不用再跪了。师妹，谢谢你。走开！谢谢师妹。为什么阿武躺在这里？他打的，他拿这个不知道是什么，然后往他头上，啪，他就昏倒。他没有死啊，他没有死啊！我叫师兄一下，他要起来了。等，这是需要救活的。之前不是我们经过了一个非常缜密的训练，叫 CPR， 就你把他救活。师妹，我还没学会。你还没学会？我会。我先教你，你再教他。你先躺下来。可是师傅没有做那个 CPR， 如果不是晕倒的人做，不是那个心脏还是肺会爆掉吗？我们不会假装一下轻一点的，可以吗？你承受得住吗？好，可以吗？这样子，那镜头很难带。好，大家看好。CPR。师傅，我可以叫，因为你年事已高，我可以换大师兄帮我吗？你今天你再影响了整个师门的秩序，你还笑什么？你笑什么？好了，那我先不做，直接把他救醒，想办法让他苏醒过来。蹲这边慢慢操作，没有氧气，没有。先检查口中有没有异物。没有。好了，可以起来。哎呦，发生什么事？我怎么在这里啊？好了，师兄，不要再乱七八糟。从此时此刻开始，就是要强身健体。虽然我们的武馆并不是整个县城最大的，但是至少我们是有威名的。不要再乱搞了，听到没有？有。大师兄是。哦，带一下操，待会再回来验收一下。是师傅，有没有？好，师傅我送你啊。用上。师傅慢走，师傅慢走，慢走。好，现在我们来练习一下昨天已经练过的。是。来，东西拿出来。东西啊。看你们大家昨天有没有认真练习啊？我来。你拿算盘干嘛？我想说叠高一点。这样就可以。小师妹，这所有师兄妹当中，你的资质算是最好的，就由你来先为大家做个示范。来，小师妹，加油！加油！看好你。好，我排好啊。各位看好了。哈！你在干什么？小师妹，我再给你一次机会。运气的。马步先扎好，站稳，把你昨天所学的，今天把它使出来。然后呢？我忘了。你昨天到底有没有认真练习？启宏，嗨，来，做个示范。首先，马步扎好。对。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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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很好，掌声鼓励。好啊。好。好了。还要再。小师妹，这样会了没？对，然后刚刚师兄这个是昨天教的，但刚刚那是我的新招。没关系，那你把昨天学的跟刚刚看到的，再做一次示范给大家看。好。师妹加油！好。好。好，掌声鼓励！师兄厉害哎！你比祁宏师兄还要厉害。有你的。好，这是我们表演要赚钱用的，大家要好好练习一下，听到没有？是。接下来我们再把昨天师傅教给我们的他的绝学，
隔山打牛，我们做次练习。好，来，站住！你来为大家做个示范。好，来，大家排好，先排好，好，好，来，哼，师兄，示范而已，打那么大力干什么啊？我打很轻哎，受不了。好的，来，熊熊，换你了。换你，叫。好。哎，不对，那个动作，刚刚那个动作。你昨天到底老师傅教你教了那么久，那个动作要做出来，不然你气功没办法使出来。不是这样，山猪做一下示范。哎，运气什么运气的？动作要做出来。对，就是你的那个马步看清楚，要扎稳。然后因为隔山打牛要运气，所以你要先这样。会了没？来，再试一次。师妹加油！你怎么打到我这边来？怎么样？对不起，因为你的气功会转弯了。震力太强，因为我的气囊比较大一点。师兄没事吧？没事吧？没事，我平常有练过，我要挺得住。哎，师傅，刚刚隔山打牛练得怎么样？报告师傅，还可以，我们再加强练习了。山猪再去示范一下。那个师妹到的最后来，去看看这个气是不是传到了。好啊！好了，练得不错，起来了。好，退到后面去。阿强，是。今天有个重大的事情要来宣布，大家听清楚。师傅呢，接这个武馆也超过30年。虽然我们不是最厉害的那个武馆，但是呢，我们的忠义精神，我们的诚实精神，其实呢，声名远播。这个名声不能断掉。那今天呢，师傅觉得年纪大了，想把那整个武馆传承下去。想了又想，想了再想，最有资格的、有功夫、有底子、有智慧，只有2个人，一个大师兄阿强，另外一个小师妹熊熊，2个初恋。想了又想，因为师妹年纪还小。可能没有办法接起这个重责大任，所以呢，想完之后，我想说，还是阿强，这个师门就由你来继承了。是的，师傅，掌声鼓励通过。恭喜师兄！恭喜！好的，那就先这样，我也累了。师傅请坐，师傅坐，帮我倒杯水，好吧？倒水。师傅先歇着。师傅辛苦了。师傅你还在吃肉包啊？茶杯，倒。茶杯怎么了？已经没水了，帮我倒一杯有水的好不好？还是你要直接这样喝？啊，这边有。师傅你要快点，不然它会滴。师傅快点喝。师傅怎么样？吐血了！师傅，小师妹，你居然因为师傅不把武馆传给你，你就倒毒茶给他喝，你好心水，你还想要嫁祸给我？小师妹，这我帮不了你啊！怎么会做这种事情？师傅，真的不是我。哎呦！
日本人串通。我不认识。你这个汉奸！我不是。哪里？这小姑娘，那天找我们，让我们教你一些方法。咪得，看起来是成功了呢。成功了！还说不是你这个汉奸？可以呢？怎么可能？明明就是你陷害师傅，茶是你端来的。说你们没有人要端，我只好端啊。我们也没叫你去端啊。他想喝水啊。你就自己去端了，你。不是因为我想说我最小，你们都不拿，我就拿给师傅喝啊。你一定准备了很久了，对不对？没有，不是。跟日本人串通。我不认识他们呢。那他们怎么认识你？那为什么师傅一吐血，他们就走进来？不知道啊。你那天跟我们说你想要救师傅的。我想要救师傅。嗨。对啊，那我想救他。怎么救？他不是说。那你怎么救？师傅现在这样子，你还说你要救他？狡辩！你真的当我们是东亚病夫吗？我没有，不是我。不是。我们那个药很厉害的，すごいね。到体内就会把淤血全部清出来。你看看，他把那个血都排出来。这个不行了。我只是觉得整个体内都舒爽了起来，所有淤积的东西全部都吐出来了。那我就说我怎么可能会害师傅？掌声鼓励！你很紧张吗？害怕师傅吐血的时候，你就快吓死了。我吓死了。往外跑。不是，他刚刚往外跑了好几趟。好像大师兄进来的时候你就往哪里跑，然后你又跑出来，那个是二师兄来，他就先跑。阿虎来就先跑，因为他为什么要跑？因为香蕉说不能让阿虎看到，我想说那我就先跑。那我怎么办？你没关系啊，反正你就让他打。但是我觉得有一个动作让我觉得很讶异，为什么是坐在阿虎的身上看？欲盖弥彰。因为他们说不能看到阿虎，我就情急之下我就先做了，把它挡起来。平常是一个这样的人吗？没有啊，不想面对问题的人吗？不是，因为真的是香蕉哥叫我拿给他的啊，我只是到现在还在讲。还在推。加油喜剧全新企划，音效大师。今晚，我们再次打破传统喜剧定律，改由音效主导戏剧走向。来宾必须跟着随时乱入的音效，如开门声、脚步声，来进行演出，挑战演员个人的喜剧肢体节奏。你跟得上吗？而本周第一位挑战者就是大根。这个难度在于说。那个音效老师会不会放错音效？就是他放的音效有没有很准确？因为其实像我们这种综艺谐星啊，本身就是很听音效的，就是那种 key 老师放，比方什么歌我们突然就要跟着唱这种，所以音效对我来讲应该是还蛮能驾驭的。所以等一下你是你会有信心，对不对？我还蛮有信心的。哦，哎，你笑这什么意思？来了，你好，你好，你好，好，怎么了？是不是你要进来就可以快点进来哦？对，我进去了。终于进来。啊，这边坐。先生，您是要不要请坐？没事，我来这里看一下这里的环境。哦。现在的环境你还满意吗？还不错。
蛮漂亮的，还好吗？漂亮，空气很新鲜，可以哦。那我要坐下喽，请坐，请坐，来。没事，我怎么了？头晕吗？不舒服啊，不舒服嘛。没事没事，不舒服才会来医院的。来，请坐，请坐。是怎么了，周医生？你四肢无力吗？还是怎么样？我双手有点瘫软，瘫软是不是？不舒服，所以我来找你，医生。哦，那我现在可以坐下了吗，医生？可以，本来就可以坐下。所以我可以坐下了啊。哦，可以。来，你是自律神经有点失调是不是？对，有点不舒服啦，而且我有点感冒、咳嗽跟头晕，我头很昏啊。头晕吗？头昏多一点，应该是咳嗽也有一点吧？没有，我头晕比较多。但我觉得是咳嗽多一点点哦。你要不要喝杯水？喝水啊？喝水，谢谢。哦，喝水。其实我是头晕。先喝一下好了，先喝一下。谢谢，护士，谢谢你啊。水没有问题，可以喝下去没有关系，就吞下去就好了。可以吞，没有过滤的没有问题。吞下去就可以。来，不用这样子。怎么这样子啊？很没有卫生哎。不是，我不舒服，我嘴巴开始有点麻的。来，擦一下。谢谢。我跟你讲，既然哦，这个喉咙不舒服，就先不要讲话。这个给他写一下病历跟他自己的状况。哦，对，用写的。用什么？我把我什么病写出来给你。对。那我现在开始不说话了啊。对，别说。是什么毛病写这么久啊？没事。这到底有多严重啊？哎，来，医生，我看一下。哎，你怎么了？先生，你我的病又写不清楚，我用讲的比较清楚。哎，好，那这个先跳过，先跳过。那护士长先量一下那个身高体重，先量一下。哎呀，检查一下。哎呀，对，我要先检查一下。今天这个案例这么特殊。好，这样可以吗？可以，那你不要动哦。好。多少？175，身高175。175。不是，多少？身高29。怎么会是29啊？你这个机器坏掉了。你是不是严重的营养不良啊？我有点脱水。不是啦，怎么可能是229啊？这什么机器呀？哎呦，这样好了，这样，先验个尿。验尿好，验尿。验个尿。这边。谢。那请问我要去哪里方便？厕所在那个边。哎呀，带你去好。好。带他洗手间啊。带我过去看看。好。嘿，他要走过去厕所了。这边。来。门在哪里？这里啊。你过来啊。我过去了。对啊。我过去吗？过来啊。我过去了。厕所在这。嗨。我要开门了。好。我要开门了。好啊。你开啊。哎。很好。这边。我进去。哎呦，快起来！哎。你开门，为什么我要帮你关起来？没有，我开你进去啊！你们服务能不能周到一点？我开你进去嘛。好，你开。我开门。开。进去。你怎么门现在往外开啊？往外开，这层门就是往外开，进去了。那个是不一定的。啊，哎，那医生我就先方便了。好了，慢慢尿啊。边跳舞吗？
海啸吗？还是冲浪嘛？下大雨了。看有没有水溢出来。我尿好了。好，那就出来喽。我出去了。我走过去了。哎。哦。小心啊！哎，不用，拿着就好，拿着就好。检查里面呢？哎，你怎么回事啊？哎，不要这样子好不好？还有深一点，你要不要？哎，这先生，哎。你是年纪轻轻，你只有糖尿病啊！我刚闻到半糖的味道。哎，身体不好啊！这边坐一下。那我跟你讲，尿刚刚本来验尿嘛，现在又被他给这样子弄光了。对啊，我是不是发烧啊，医生？啊，那我们先帮他量个体温好了。量个耳温枪，量耳温。哎呀，我就是问。哎，你们会太慢了啊！我耳朵不好，耳朵不好，进水，我刚刚也进水。耳温枪给我，耳温枪给我。那医生啊，我这段能不能就站着给你量啊？不一定哦，看看做下去有什么状况。哦，不一定，我不知道。好，我做了啊。哎，还不错。拿那个耳温枪，耳朵过来一点。量耳朵了，对，来。哎呀！你怎么会拿到我打靶的枪啊？是哦。哎呀，怎么办？那怎么办？赶快打电话给大医院，叫救护车快来！救护车马上就来了。哎呀，怎么会拿真枪？哦，救护车来了！啊，来！哎呀，放心。啊，走了！救护车，赶快追救护车！快点跑来！哎，不是啊，他们全部都是救护车，病人在这里啊！好吧，来，两位，等等，马上就是营业时间了啊！有什么事情要跟店长我报告一下，来。我有，报店长，事情大条了啊！我跟你讲哦。刚刚我要当班的过程当中呢，我在路边呢看到了有好几家银滩的那个便利商店，我觉得天蛋呢，我们哦是被围攻的状态，所以特别的危险，真的。什么问题嘛？我还以为是什么嘞。我跟你说了，那不用怕啊，新开的店没有经验，而且又是加盟店，很快就GG的啦。哦，这样子吗？不用担心。哦，但是我真的也许是我想太多了啦。想太多了。没错。报告店长，我有发现问题。说。根据我的实地调查哦，我发现我们的超商附近呢也开了好几家便利超商，所以呢，基本上我们是被围攻的状态，情况相当的危急。这么严重？没错。那我们一定要好好想一下行销的策略。哎呦，店长，为什么会差别待遇那么大？我刚刚多讲你都没有听清楚，为什么他讲你就觉得特别重视？你刚刚没有听清楚吗？他说。他是有经过实际的数据调查，你看现在这个时代就是在讲大数据，没错。但是我刚刚读那边的位置，好了，现在我们知道我们的竞争对手已经有蠢蠢欲动，好不好？我们也要想一个新的行销的策略，好不好？来对抗一下，想一下。报告店长，我这里已经有一个新的策略了，我已经做好在饮料了加购价的这个活动，真的，我连海报我都做好。哦，太好了，拿出来看一下。你看我真的非常的用心了。来对看喽。大回馈饮料加购价，购买任何商品加25元，全店25元的饮料任点带回家。这什么东西呀？烂透了！那不就是等于没有优惠吗？加购25元，你还只能带25元的东西回去，这样不就是那个吗？店长，你都当了店长了，你还这么笨，我就是这样子做，我们才不会亏钱啊！我请你来写这种计划才是亏钱呢，滚！报告店长，我也有个计划。请说。就是呢，我觉得我们商店呢可以请明星来代言商品。明星哦，那个才是花大钱。明星的效益是还不错，但真的会花大钱。不用啊，
人家我请小劳勃到你代言都不用钱哎。怎么可能？真的啦。哎，待会停条铁，你没有来底天，你搞不清楚啊。那个钢铁的那个，我那个是国际巨星的，请那个钱都花很多的钱呢。真的不用钱的，我跟你讲，我海报都做好，我拿给你们看啊。好，来看一下。你们看，小劳勃道尼代言我们的菠萝面包，不用钱。哎，店长，哎，你怎么会笑得这么灿烂呢？你到底有什么问题啊？我海报，这太大力了。看，谁是店长啊？哎，你是店长，但是我真的要跟你报告一下，你没有看到。他这个根本就是 P 图的，而且那个菠萝面包在手上，那根本太假了，人家一看就知道。我跟你讲，这甚至还有侵权的行为，你要挑衅一点的。哪有？好能够晴晴啊，烂透了。不是啦，你这个梗哦，我跟你说，其实还不错哎，我觉得。你有创意啊！马上菠萝面包。店长，你不太会打，我教你，你打的这样很干脆，又大声这样子。谢谢，对，好不好？哎呦，可以这样子，你下饭上。不是，没有，我的意思就是你要差别待遇。我跟你讲，这个梗真是烂透了，谁会挑剔？哎，比你刚刚那个什么花20元买25元的东西好不好？海报都多漂亮。那有没有别的？有，我跟你讲，我真的为了我们的公司哦，我真的是非常的努力。我早就想好了，因为过一阵子就是端午节了嘛，端午节的我们就推出一个呢这个。端午节的这个礼盒，这个礼盒，你只要预购的话，你就可以有抽奖活动。抽奖活动是不是端午节礼盒？对，还不错。然后呢？那你就可以有这个抽奖活动，到时候抽出来呢，就是10人同行哦，恋夏琉球，Okinawa，真的。我跟你讲，4天3夜海上的活动，我跟你讲很精彩的。可是你这个还要准备那个邮轮的船票，10张哎，不，钱怎么来？对啊，根本1毛钱都不用花。不用，你认识公关哦？这当然有啊。哎，我不只认识公关，我认识关公哦。关公我也认识啦。关公我也认识，我还在练习，对不对？我还在练习。我还在练习是。那我跟你讲，我有认识公关，公关哪一间的公关？我那个关渡龙舟队的公关。龙舟队，龙舟队。如果他抽奖抽中拿10人同行啊，我跟你讲，他的龙舟已经跟他讲好了，他要借我们几天呢？我跟你讲，我已经调查好了，我们如果从苏澳港出发的话，他10个人抽中的话，一起滑，很快就会到Okinawa。端午节，你自己去滑了，你端午节滑过去 Okinawa 说中元节跟你的好朋友在那边过了，烂透了。你刚刚打到我的眼睛，对不起。不要，很恶心呢，对不起，烂透了，真是的。店长不要生气，我这里还有一个企划案。说，就是呢，我们可以在店里无偿提供 WiFi， 还有行动电源。无偿提供，那要花很多钱呢，对啊，成本很高不用钱呐。谁说不用钱？真的啊，他们说不用钱呐。怎么能？谁要行动电源的，还是需要 WiFi 密码？这2位是黑白无常啊！我跟你讲，店长，现在很多人都会在超商吃东西、滑手机，对不对？所以如果我们可以请无偿来免费提供 WiFi 还有行动电源的话，大家就很开心，好棒，对不对？店长，这真的是黑白无常，那就是无偿提供那个黑白无偿提供的 WiFi 跟行动电源啊！这是什么听听？那点那口，但没在你口。你们台词比较多，我台词比较少。那中间我那个电池有点，我跟你讲，为了我们这家店，我真是非常认真。都不能我这个话，这巧，真的。酒桃啊！哦，那是爱酒桃啊！真的，从小你看，那这是我的命，一身石头命。最近基隆山上的茶艺馆要重新开了，所以要花我1笔钱哇！酒桃不是感觉已经就这样，还是要买。应该是这么讲，我把所有的以前拥有的都把它整理好，
那现在如果有人要，我就慢慢的放给人家，因为我已经知道我小孩跟老婆都不会喜欢那些东西。来，我们接王。以后会把它丢到河里。我说真的啊，他们说不用钱